空气质量网站监测数据显示，截至当地时间17号上午，包括蒙大拿州、纽约州、北卡罗来纳州、田纳西州在内的约20个州都发布了空气质量警报。其中，比林斯、克利夫兰、匹兹堡等城市的空气质量指数一度超过150，达到不健康标准。芝加哥气象部门表示，林火导致的烟雾蔓延、空气污染对患有慢性呼吸道疾病等敏感人群不利，建议这类人群避免长时间户外活动。芝加哥市长布兰登·约翰逊此前也建议儿童、老人等群体尽量避免户外活动，户外旅行人员建议佩戴口罩。而在纽约州，17号，纽约州全境均发布空气质量警报。纽约州州长凯西·霍楚尔提醒该州居民关注环境部门发布的信息，采取必要防护措施。天气预报称，预计大部分地表烟雾将于当地时间18号早上开始消散，到当地时间18号晚上，预计空气质量有望好转。